中国鸡，你是中国鸡呀？哦，原来你是中国鸡。哎，中国鸡，不要盖中国鸡，来拍一下中国鸡。哎，中国鸡。哎，中国鸡。懒惰哎。不要躲哎，中国鸡。中国鸡，别躲嘛，中国鸡。中国鸡别躲。见到。哎，中国鸡一碗多少钱啊？中国鸡。多少钱一碗中国鸡？不卖。啊？什么不卖呀？中国鸡要怎么卖的？你现在很杀鸡。杀鸡呀！讲到哪里？哎，斯文的。好，拜拜。蛋蛋，一粒2毛半，蛋蛋。蛋蛋，2毛半，蛋蛋。蛋蛋不要躲嘛，蛋蛋。来嘛，小象，咱们来讲话。蛋蛋，中国鸡一碗多少钱？我不知道。为什么你不知道？00，200，中国鸡。哎，中国鸡，你靠北什么？中国鸡。双毛鸡。我要烟。啊，你还要烟，我要破产了。买给我，中国鸡。你太小了，你。中国鸡一碗多少钱？中国鸡。不卖。你不是不卖，你是中国鸡，你好什么脸呢？你。